黄，你去吃嘛，你又在这里来装，快点快点，小妞也吃。我要去考房了啊，下午才能回来。你一个小妞，老是看他们吃，你一个小妞。今天山里面云雾缭绕啊，又开始下雨了啊，要抓紧时间做了。哎，白白这会儿做好了嘛？做好了，我在后头挂小了，底下挂大条嘛，底下的温度低些。底温度低些哦。啊，可以啊。大伯的意思，这上面啊，到时候是挂腊肠啊，也就是香肠，然后下面就是挂大肠。那可以挂两边的哦，这边窗这边不要挂嘛？窗子这边可以，那边可以，窗子这中间不要挂的。中间不要嘛？这边也可以挂哦。这边可以挂，这件明这里那里可以挂，这里明肯定有那个碍事。是的。上面的话火坑中央啊，上面就是挂猪脚、猪头，然后这边上就是挂腊肉，最边上就是挂香肠2排啊。按照大伙的意思，这里就是挂腊肠。火坑就在这个正中央的位置了，然后四周边缘全部把它分配合理啊，因为每一种部位它所需要的火温啊是完全不同的。那这样可以啊。你个铁头，哎，大黄你也过来了，小妞你也过来了，虎妞呢？那虎妞没过来。厉害啊，铁头你带头了啊！好了，别捣蛋啊，别捣蛋。哇，今天进山可能要全部都湿透了。大伯在这里调混凝土啊，有的地面稍微要打一下。哎，铁头，那个不要喝，那也是净水哦。啊，净水不要紧，我以为有水泥了。那走吧，走吧。那既然来了，我们就走。虎妞独自在家里，走了走了。可以哦，铁头要带头了。哎呀，大黄你又回来。铁头始终处于领先地位啊，都到那前面去了。这上面就是我的烤房，在悬崖上面啊。铁头在下面应该又发现了什么？雨越下越大了啊！那要么回去吧。这路边上的全部都是寒梅，这个季节已经全部都熟透了啊！来个特写吧，酸酸甜甜，挺好吃的。全部都是，他老是就守着我。这是獾子啊，掏洞里面找蚯蚓啊、虫子啊吃啊。这个应该也是啊，刚才被我踩了一脚。别动我的木耳啊！这里有一些木耳。走走，我们把它摘了。你一个小六，这个季节温度低了啊，所以木耳就不长了。一般适合它的温度要10几度以上啊。但是随便找一下，应该一餐菜应该是不成问题。这些是人参果，这个就是土人参的叶子啊，这是土人参的果实，这种可以放心的吃的。土人参的根部的话是非常滋补的。你们看这个季节，这是它成熟的季节。土人参怎么区分？我给大家看啊，它的叶子都是对生，而且的话叶子呈心形，边缘有锯齿状。这种是小花金钱豹，还有一种叫大花金钱豹，这个也是漂亮。哇，这里还不少。哎，你个铁头，你别动我的人参果，走开。根就不挖它了吧。下次能抓到一只鸡，然后再把根挖了，然后到大伯家去和他炖一只鸡吃。可惜了，家里几只鸡抓不到了啊。随便摘一下的这么多。它这个果实内部啊，和百花果还是百香果有点像。你们看一下，
是不是？吃起来这种果实有一点脆脆的，有一点甜，脆甜，其他的味道好像试不出来，还有一点点的香，非常不错。这种是可以放心的吃，直接能吃饱的。但是你们在山里面要选对啊。我们这边有2种土人参啊，一种小花金钱豹，就是刚才这种，还有一种大花金钱豹，有的地方也叫它土党参。我们这边就叫土人参，因为非常滋补嘛，所以的话就给它取了这么一个名字。这种也有人用它来泡酒，也非常不错。哇，过瘾！这里还这么多沫儿啊！你个铁头，你不去抓老鼠？你们看这沫儿，这都是。哇，怎么吃得完呀？长不大了啊，因为天气太冷了。那边的是像这么大朵的啊，一般是比较少，野木耳一般没有多大朵啊。我的要求不高，有一餐吃就可以。那等下回去用它来涮酸肉，基本上摘的什么都是往兜里灌啊。雨越下越大了，回去吧，身上都湿了。我的房子就在这个上面。这里看不到啊，都被树挡住了。都感觉像冻雨呀。走吧，铁头，回去了。冷不冷？你个小六，反正不知道冷啊，到哪里就守着我。走，铁头，回去。铁头，走了，铁头。铁头的还没玩过瘾，走了。你个铁头，我身上都湿透了。虎妞好样的啊！只有大黄跟着我回来了。大黄的奔跑速度还是可以啊！走吧。走。好，辛苦了。这个虎妞守家还是有一手。虎妞不错，还知道在家里守家啊。外面的雨越下越大了，身上都湿了。那现在生火做饭，把衣服把它烘干。黑妞嘞，看样子又出去了啊！你就一天到晚咩。好了，别爬，去接一下小六他们嘛。这个黑妞是神龙见尾不见首啊。晚上基本上黑妞好像都有回来啊。随便摘一下，一餐都吃不完。然后再用水稍微泡一下，泡开了之后把那些杂质去掉就 OK 了。刚才发药叔说铁头又去烤房了，小六，你上不上来？你看他那个样子。我要喂鸡胸肉了，小六。有的朋友说要把小六抱上去，要不然他还以为我还是不让他上去，瓦毛全部都湿完了。好，我抱你上去吧。好，让开。小六起码有30多斤，肉还是挺紧的啊。那给他抱上来，给他喂点鸡胸肉，看他下次会不会上来。好吧，小六，我允许你上来嘛啊！你看大黄他们是不是？好了，和小六好好互动一下。哇，我一拿鸡胸肉过来，他又走了。小六，他又回到那里去了，你看，又在那个小窝里面。都感觉好久没吃酸肉了，今天就用酸肉炒木耳。这个应该是酸肉，这个是棕叶。酸肉、酸鱼都需要有一点点水分，所以靠棕叶来扯水分。就这么一点了，吃了半年了啊，白白的这个都是米粉。酸肉腌制的时间是越久越酸越香。
口感越好。酸鱼恰好相反。够了。今天的食材有青椒、姜蒜、木耳、酸肉。小六，我要炒菜了，你上来玩一下嘛。大黄、虎妞他们都进山去了，只有小六守在家里面在。他们好像都约定好了一样啊，家里总要有一只在家里守家。今天没有什么风，所以微火的就不用。这个锅到热就是不咋地啊，要炸一些油出来，因为都是五花肉嘛，炸出来不少油啊，多年锅铲啊。外面的雨都下响了，我估计等一下虎妞、大黄他们回来，全部都成落汤鸡了。OK 啦，野木耳青椒炒酸肉，把这个火要去掉，然后小火吹着吃。我要吃饭了，咪咪，你要不要？要你就快一点，你看你那个懒样子。算了算了，我没耐心了，你继续睡觉去。刚才八幺叔打电话，他说铁头又进山去了。那吃完饭的话要去找一下，要不然铁头虽然说胆量不大啊，但是特别好强，在山里面受到危险了，他绝对会反咬过去，所以我担心铁头在山里面有什么意外。大伯他说等下晚饭吃了，和八幺叔他们晚上还要去做，争取明天一天，后天最迟后天一天把它做完。做完就可以开始腌制腊肉了。到时候熏腊肉的话，我就不能常去啊，因为我山里面也有很多事情。主要就是大伯了，忙不过来，发要说他们过来去帮忙。不过我会尽量的抽时间啊，尽量的过去看一下。几乎是每天过去看一下了。基本上到山里面，我不管什么山货啊，我基本上有一餐吃啊，我就够了。我们这边人都习惯被腌习惯了啊，有时候腌的眼睛都睁不开，但是的话，坐在这里吃饭，有这种烟火啊，在这里感觉有那种氛围在这里，感觉吃饭都爽一点。好，那就分享到这里吧，明天见。